有一次我们就是车，因为在 downtown 开车停车是很不方便，他们每一个停车场有不同的规矩。然后最可怕的是他们有一些是先买时间，然后后面你要先去交钱，然后你要先买时间，然后再扣点。对，我哪知道台湾是先停再说啊。那我就当时刚到没多久，所以我也不懂这个，我就把那个车停在那个停车场，我就在那边看他的规矩。车子是你开？我开的。你不是孕妇吗？对啊。对，我开的。哇哦！对，我喜欢开车。对，然后我就在研究那个就是 notice， 然后我在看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哎，没关系啦，这就是后面再缴，反正也不会怎么样。”然后我想说：“好吧，有可能我想太多。”我就被他说服了，我们就离开了那个停车场。我就收到2000块台币的罚单，就这样子，就是一个没有看清楚，我2000块飞了，我就有点不开心，因为本来这个是可以避免的，就是本来这件事情，其实如果你可以帮助我一起去查，或许我们可以有更好的解决方式。然后他看到我很生气，他就说：“好啦，你不要生气啊，就2000块嘛，我等一下转给你。”是2000块的问题吗？啊，婚姻有时候是很玄的事哈。秦月跟这个老公的这个相处也蛮特别，你是2023年闪婚又当了妈妈哈，但你说你跟老公没有真的交往，当时俩是室友关系。对，我们其实很突然，很神奇，就很多人看到我新闻上，我朋友他们都很惊讶，说：“哦，你怎么结婚了？”我说：“对啊，我怎么结婚？”啊，你怀孕了？对啊，我怀孕了，很突然。一开始是我们三个好朋友住在一起，就我跟一个10年的好朋友，我们想要租一个房子，然后一起住，然后约一些朋友来家里面。因为我们都很怕孤单，所以我以前自己住的时候常常会邀朋友来家里，就是每天都有很多人来我家吃火锅啊，然后玩玩游戏什么的，就每天很热闹，很喜欢这样。那当时我就是找了这个朋友之后，他又找了这个陌生的男生。那因为我本来就很喜欢交朋友，所以我又没有想太多，我就想说：“哦，很好啊，那这样多一个人很热闹，我也很开心。”然后这个人就是白白净净的，看起来干干净净，看起来也很可爱。我就说 OK 啊 OK， 就后来就跟他走得比较近。那当时我原本我就是预计想说30岁以前想要生小孩，因为我觉得30岁以后就自己不管是体力、精力还是未来的规划，可能都会有一点打架，我也怕我没有办法处理好，所以我希望可以赶在这之前。所以当时我就跟他讲说：“好，那如果中了，我就生，因为我想要小孩。”但是他就说：“哎，那有想要结婚吗？”我说：“啊，结婚其实不一定啦，就是小孩比较重要。”可是没有想到，我当时在怀的时候，大概到3个月左右，他爸爸突然就离开了。所以就牵扯到了那个中国的传统嘛，对，要100日内或3年后。那我当时就想说，3年后谁知道3年后会发生什么事情？那万一3年中间，可能我又哪一个爱的人离开了，他就看不到我结婚了。所以我就很希望先把这件事情完成，所以我就裸婚。我没有钻戒，没有求婚，什么都没有，我就登记。OK， 有时候幸福来得很快哈，但是真的结婚之后，你发现相处有很多的问题，吓到，因为一开始就是室友的时候，没有看到这么多面相。当时室友就是：“哎，我生病，你载我去看医生。哦，你人好好哦。哦，你帮我准备药，你帮我准备水，你帮我准备什么东西，你帮我准备睡衣。”我就觉得：“哇，你好细心哦。”可是结婚不是这么样子的简单。什么时候发现？是因为他那个隐形眼镜啊，走到哪戴到哪。就是他在客厅戴，盒子就放在那2颗，然后他在浴室带，他就放在那2颗，然后就我在哪里我都可以捡得到他残留下来的东西，就想说是怎样每天都有惊喜包是不是？对，后来还有就是什么像我们家马克杯，我们两个人住，后来我们自己搬出去变成2个人住，然后我们2个人住的时候，我们买了12个马克杯，我常找不到杯子。他就是走到哪拿到哪放在那就没有再回来了，所以我们家马克杯就会离家出走，然后我就每次要找的时候我就觉得怎么会这样。后来我就很生气，我就说你不能就归位吗？你归位很难吗？于是打不过我就加入，后来我也一起对，我就说你看这就是找东西找不到的那种痛苦，你有感觉到了吧？他就说：“哦，还好啊。”他没感觉耶。那怎么办？
就后来有一次我真的有点生气，我就会一直很像，我就很像妈妈，就是开始就是我就在想，是我因为我怀孕的关系，我当时一个大肚子，我想说是因为我怀孕的关系，所以我很烦，一直碎碎念吗？我就跟他讲说，我也不想要这样子念你，我也觉得我很烦，我不喜欢我这样子，我不喜欢我像妈妈嗓一样追在你后面，然后我也不喜欢我一直念你，我不喜欢这样的自己，我也想要像以前一样，像小少女一样，就是好开心好开心傻傻的这样就好了，我为什么要像老妈子一样呢？对，因为听说他吃完饭也不收哈。哦，对，他因为他不会煮，对，提醒我，对，因为他不会煮，所以就是我煮。那我煮完，我一个要求就是我都已经煮了，你不会还要我洗吧？他说我可以洗，我会洗，我只会洗碗。我说好，那太好了，你就做吧。他就说等一下，我今天好累，就各种有时候很多理由，比如说今天好累，或者是刚刚很忙，然后或者是我先吃完，我先放着，等一下弄。然后有时候就是。就拖到就隔天了呀，而且那会长那些虫。对，没错，所以因为女生一定会看不下去，最后就变成可能自己要洗。果蝇天堂已经不是乱，是脏了。对，后来就果蝇天堂，然后隔天起来那个果蝇就是在那边飞。他说：“哎，怎么会有果蝇啊？”我说：“因为你没有洗啊，不然呢，就不就是你造成的吗？而且你是孕妇哎。”对啊。好，你们家里问题那么多，你出去走走会好一点。以前我也这样想，因为我是一个很 outdoor 的人，可是他不是，他就是一棵室内的神木，你知道吗？室内神木，不动的那一种。对，他就是一棵常年大神木，他不动的，他不会自己出去走，他也不知道要去哪里。所以我跟他讲说要出去走的时候，他说好啊，那你查地方，我们就去啊。可是我查着查着，我自己有时候有一些地方我也没有去过，那去过的地方我也不想要一去再去，所以我就查着查着，天黑了。就不用去了啊，我就很生气，然后就在家里面生闷气。我在家里面生闷气的时候又怀孕，真的情绪就很差。对，然后情绪很差的时候，有一次我们就有出去有吃火锅，就走在外面嘛。吃火锅就要出去？哇塞，还在巷口而已。大概隔条巷子吧，然后就那个马路很长，就从那边到那边吧，那么长，然后大概只有十几秒。结果他就跟我讲说。那时候我已经怀孕大概七个月八个月了，已经这么大了，就抱着要抱着走路的状况。他很棒，我真的不知道他在想什么。他看着那个十几秒红，快快快，冲冲冲！他就说：“哎，快快快，跑！”跑，然后我就哈跑。那我也没有想太多，我就一手抄起我肚子，一手握住，就是因为我上下嘛，就三颗球，然后这样我就这样跑过去，然后我这样子跑过去之后，我这样停下来，我觉得。干嘛跑啊？干嘛？跑什么？为什么要跑？怀孕嘞？对呀、啊，怎么这么大颗了？我说你没有看到我肚子这么大颗，你为什么要叫我跑？他说啊，你不跑你就不要跑啊，反正都过来了嘛。这什么话？不是很体贴，对啊，都不太体贴。我就吓到了，我想说，哎，这个好像不太对，就每天就在给我一些小惊喜，还有惊吓。你们去加拿大生产的这个费用也都是你付的。对，因为我的卡是就是有那个他的回馈比较好，所以就是当时就想说好，那我反正我也有存钱，所以如果刷那个卡的话，可以直接扣我户头里面的钱，那也 OK。那其实一开始我说我们是裸婚，其实是因为他当时在年初的时候，他就有跟我讲，去年2023年的年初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讲说啊，他公司有点问题，或家里面有点问题，或者是父亲过世有需要，就是质疑，就是过世丧费。对对对对对，那些就花很多钱。那我想说没关系，反正我也没有特别要什么，你要给我就觉得好，那我很感谢。那你如果你没有给我也不会去跟你要，因为我觉得我要来的东西我自己不喜欢，就我不喜欢那种感觉。那当时刷我卡的时候，有一次我们就是车，因为在 downtown 开车停车是很不方便，他们每一个停车场有不同的规矩。然后最可怕的是，他们有一些是先买时间，然后后面你要先去交钱，然后你要先买时间，然后再扣点。对，我哪知道台湾是先停再说啊？那我就当时刚到没多久，所以我也不懂这个，我就把那个车停在那个停车场，我就在那边看他的规矩。车子是你开？我开的。你不是孕妇吗？对啊。对，我开的。对，
哇哦！对，我喜欢开车。对，然后我就在研究那个就是 Notus， 然后我在看的时候，他就说，哎，没关系啦，就是后面再缴，反正也不会怎么样。然后我想说，好吧，有可能我想太多，我就被他说服了。我们就离开了那个停车场，我就收到2000块台币的罚单，就这样子，就是一个没有看清楚，我2000块飞了，我就有点不开心，因为本来这个是可以避免的，就是本来这件事情，其实如果你可以帮着我一起去查，或许我们可以有更好的解决方式。然后他看到我很生气，他就说：“好啦，你不要生气啊，就2000块嘛，我等一下转给你。”是2000块问题吗？就是我当时我就有点生气，我就觉得就不是2000块的问题，而且你要付也不只是2000块。所以你当时的心情是什么？我当时的心情就是这个人怎么这么不可靠？是，就是不可靠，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pop out的想法，我就突然间觉得，天哪！就看着他，我选的我活该，我选的我活该。他看着肚子，对，我不可以生气，不可以生气，会生出神经病。胎教，对，不可以生气。所以我就每次就是像是在家里面，可能收东西啊，一直弯腰啊什么，我都会告诉自己说不可以生气，忍下来这样子。现在的女生是不是太独立太辛苦了？我们先进广告。单身行不行？有官方的 YouTube 频道，请记得搜寻东风卫视，而且扫描我们下面的 QR code， 同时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就可以看到我们最新的影片了。还有，我们有很多独家的好康网络影片，只在这个频道独家播放哦。记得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吧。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，包含神准算命、开运商品、开运秘法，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。